那其实一定要知道，就是说安宁啊，其实不是安乐，也不是说放弃治疗。安宁治疗其实就是与癌共处的一个生活模式。那我们要做的是什么？第一个一定是营养照顾，要维持足够的营养，才有足够的体力哦。你要做疗程啊，你要做手术，你要做化疗也好，这些都很吃体力的。你一定要有足够的营养，才可以活得比较久。下一个就是要做止痛啊。如果动物的话，因为它不会说话，而且它比较耐痛哦，所以它们其实可能有痛，我也不知道。所以我们都会假设性它会痛，直接宁愿给止痛，以及最后一点就是维持生活品，这一点蛮重要的。那再来就是何时该放手啊，就是我看过很多的这种生死离别了。那生老病死本来就是一个必经的路程，也是一门沉重的课题。所以良好的沟通还是最重要的。就是你跟你的家人，或是任何喜欢他的人、爱他的人都要做一个好的沟通啊。那什么叫做到底什么是生活品质？其实就是吃喝拉撒睡。他这些很基本的都做不了了，那其实他的生活品质就叫做差的。其实就主要都还是看食欲跟睡觉哦，因为其实他们就是吃饱睡，睡饱吃，所以如果他们没办法好好的睡觉，或者说他们完全没有食欲了，其实或许是一个时间点。不过我们医生只会给你专业的建议，那决定权还是在你的主人手上，就是说记住那些美好的